吉安乡公所连续多年举办绘画比赛，今年扩大广邀全国民众来参加，投稿画作超过了600件。经过专业评审精选的82幅的优胜作品，2月份就在花莲的吉安好客艺术村举行了荣耀迎春画展，欢迎大家可以前往欣赏，来感受作画者他们对吉安的美好印象。吉安乡公所今年举办的绘画比赛，扩大邀请全国喜爱绘画的民众一起来参加，用他们的笔触画下对吉安的印象，还有到访吉安的美丽画面。全国性的绘画比赛收到了610件作品，充分打响了吉安乡的知名度。荣耀迎春绘画比赛缤纷吉安，除了在吉安乡以外，我们来自于全国的收件数高达了610件，其中有157件来自于全国各地，因此我们节选出82幅的得奖作品，其中35幅是来自于全国得奖人，47幅由花莲县的乡亲来获得参赛的这样的一个奖励，其中有3岁的娃娃到90岁的老大人。从幼龄组一直到乐佛银发组，我们带来的是亲子乐活、视性以及跟满满的我们老幼共学、共融快乐在吉安。经过专业评审精选，共有82幅的作品胜出，这些作品横跨学龄前幼童到银发长者的成就，十分的精彩丰富。吉安乡公所也特别在好客艺术村举办了荣耀迎春画展，让所有乡亲能够欣赏到这些画者的杰作。乡长游淑珍表示，吉安乡拥有依山傍海的自然环境，四季风貌别具特色，适合所有的民众到吉安乡来旅游。未来乡公所也会持续举办各项艺文活动，让更多人看到吉安之美。记者徐丽琴吉安乡报道。